晚上的6点多正值下班的时间呢，结果在台中的北屯区东光路跟天祥街口发生了一起死亡车祸，有一辆轿车要左转，却撞上了另一辆直行的机车，机车的骑士被撞飞倒地，当场失去了生命迹象。我们来听听警方的说明。客车行经该路口，沿着东光路南往北方向行驶，疑似未遵守号志指示左转，普通机车沿着东光路北往南方向直行，机车车头与汽车右侧车身发生碰撞，机车驾驶现场已无生命迹象。好，19岁的机车骑士连人带车被撞飞，当场死亡。警方到场确认双方驾驶都没有酒驾，详细的肇事责任还要进一步厘清。Hello， 我是叶明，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。